不知大家发现没有，生活中性格好的，财运一般也很旺。在某种程度上，性格决定了一个的财运。看手相也能知道你的性格财运，除了看手纹外，我们手指间的缝隙也可以看出来。伸出你的手，五指并拢有几个洞，测你一生性格与财运。祝大家开心发大财。A, 没有动，你是一个非常重感情的，性格成熟稳重，做事有条不紊，心思较为缜密，这样的在婚姻是顾家的好男，女是持家有道的好女。财运，你属于积极上进的，很会赚钱，不管任何环境变化下都会有旺盛的生命力来顺应变化，取得胜利，一生财运将会衣食无忧。可以凭着自己的本事与才智，在事业上有一番收获，如果从事演艺界或是美容界等等表现行业，更是无往不利，一生财运将大富大贵。B, 一个动，性格开朗，会热情，喜欢自由自在的生活，没有管束，所以此思维较为活跃，经常会脑洞大开，并且愿意尝试，加上考虑周到和自身勤劳努力，所以这样的很容易成功，并且事业也会越做越大。呆朋友热情大方，通过帮助他获得他的赞赏感激来提升自己的存在价值。一旦被别鄙视或者否定，内心会非常沮丧。财运，事业财运两不误，你有聪明的头脑和远大的理想，非常能吃苦，一心一意做事业并能顺利成功，属富贵荣华之命。一生财运无需担忧，是富贵之乡，但需担忧本身身体状况，可能会因事业而累坏了身体。C, 两个洞，喜欢随心所欲的生活状态，但是做事方面缺乏计划，总是走一步算一步，真实的你却有着幽默、话唠的属性。你对外的腼腆，不过来源于你性格敏感、自卑的一面。典型的无脾气，你总是不好意思拒绝，所以别只要对你有所要求，你都会全力以赴，并且从来不抱怨。财运，财运温和平顺，虽无大喜，却能一生无忧。你温和而慈祥，充满了爱心，追求尽善尽美，对于恶与丑深恶痛绝，对于困境中的们能够无私地伸出援手，不遗余力给予帮助。D, 三个洞，以上，性格开朗乐观，懂得享受生活，未随和，不拘泥小节，性情温柔平和，缺乏自己的主见，常常为了避免冲突而失去原则。对于你来说，解决冲突是一件很要命的事情，你宁愿自己吃亏，也懒得去和他争辩。财运，富贵正直，属于积极上进的，很会赚钱，不管任何环境变化下，都可以以旺盛的生命力来顺应变化取得胜利，财运亨通，一生衣食无忧。你高贵典雅，注重品质，追求有品质的生活，一辈子不为金钱发愁。注，心理测试只是提供一定的参照，答案仅供参考，三分天注定，七分靠自己。祝大家开心幸福。赞一个吧，每天望一望。